一大清早，嘉义布袋港人潮爆棚，他们通通都是要搭船前往澎湖马公的民众。大朋友小朋友真的都好兴奋，但毕竟1个半小时的旅程，晕船药还是必备。很多人到澎湖也会选择搭船，像是这一种快速轮船，号称比较不会晕船，真的是这样吗？不过呢，为了以防万一，我还是准备了2样法宝，一样就是晕船药，另外一个就是呕吐袋。要来看看今天呕吐袋我用不用得上。虽然说现在的船体都以双体为主，相较以往单体的船比较稳。也比较快，但晕不晕船看个人，因此船里头的柱子还是都备有呕吐袋，每排座位也都有垃圾桶。就不要坐那么高就好了，坐低一点应该就比较不会晕了。坐上面的话会比较会晕船。你有吃晕船药吗？没有。那你不会担心晕船对了？睡觉。坐船最舒服的就是像这样倒头就睡，或是看看海上绝美风景。但是这位小弟弟还是忍不住了。第一次来搭船，船好摇哦。除了小弟弟晕船呕吐，还有这位老先生同样受不了海上颠簸，忍不住吐了整袋。还好1个小时后终于抵达，结束海上旅程。实际在船上搭了1个小时，其实在船舱里头已经很多人都吐成一片了。不过我本人吞了晕船药之后，并没有晕船，也没有呕吐，呕吐袋是没有用到的，所以蛮厉害的吧？国旅大爆发，到澎湖机位难求，不少人选择搭船，但搭船前民众还是得仔细斟酌，免得得承受晕船呕吐之苦。东森新闻杨尚罗一景嘉义澎湖采访报道。